Hello，大家好，我老刘。哎，今天啊，我在刷微信公众号的时候啊，刷到了一篇比较有意思的内容哈，所以说想迫不及待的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哈，是关于24式简化太极拳的。对，它的题目是这样说的，他说是为什么要修正24式太极拳？大家也都知道哈，我虽然是个练太极拳的，但是呢，我没有练过24式太极拳，也不了解它的一个内容是怎样的，所以说呢，我在这就不做评价了，好吧？我把视频放在这个地方，然后大家看完之后，有什么想说的，有什么想聊的，可以在下方留言区告诉我，我们来聊一聊。这条视频啊，一共有10分钟左右啊，但是呢，它没有字幕啊。不过啊，我感觉也不需要加字幕了啊，因为视频里面老师们的普通话比我的要好不知道多少倍啊。我想大家应该都能听得懂，所以说就不浪费时间了。好，大家好，最近有朋友对24式修正版提出了一些问题，说这个24式的这个修正版呢，为什么要修正？难道是有些地方是错的吗？或者说呢，说是，第二呢，说是你们这个修正版具体修正了什么地方？他们对这个有一些疑问。对。我这儿也接到一些反馈，到底我们为什么要推出这个版本？什么目的？就是说原来的24式是国家编的，它哪里有一些缺陷呀，或者有错误啊，你们要修正它。那老师，为什么我们要推出这个版本呢？第一，本身24式是国家推出的标准太极拳套路，对，是吧？那你修正啥呢？对吗？这个是它出现错误了，所以我们要修正。然后第二，还有朋友问的更具体，就说你修正了哪个动作，是吧？哎，哪个动作是修正了什么状态？修正了什么动作路线？好，那我今天挺好啊，借这个机会，咱们谈一下修正版的一个初衷吧。首先一点啊，24式，那么我们很多朋友都在练，我们看到的一个现象啊，就是大家都在练24式太极拳，但是实际上大家追求这个太极拳的目标的时候啊，都是在追求什么？动作的准确性，动作的标准性，动作的美观和艺术性，是这样的，是吧？那你看你打24式啊，我们就用太极拳的这个打24式，大家都在谈。你看这个手应该冲那儿，这个角度应该这样，那个应该那样，其实都是在动作上，基本上进行一些探讨，进行一些大家互相的交流，沟通，但实际上，我们上了1年多的这个课了，大家应该有概念了啊。太极拳不仅仅是一个动作，它里面其实是什么？是法则。是天人合一的规矩，也就是说它的理，太极的基本规律在里面的。那么在这方面，那么我们在普及24式的过程当中，可能在这方面我们没有看到，就是有比较重点的突出这些真正太极拳理法核心的这些内容在起作用，那么以致造成了我们在练24式太极拳的过程当中，有很多动作，你看着动作好像很标准，但是从太极拳的理法，整个的这个基本的大的理法原则上，它很多东西跟这个理法有些不相契合，你比如说我们说。阴极要生阳，阳极要生阴，是吧？实际上说左极要生右，右极要生左，那么太极拳有很多的要求，是吧？我们练6式的时候，大家都知道叫和谐，一动无有，不动，对不对？对。另外一个要完全自然，要在完全自然状态下去运行。我们说了很多太极拳的这个最基本的太极运动要求，那么我们为什么想要做一个修正版呢？就是。这个太极拳，我们在表演，在体现它的艺术性的这样一个方面，我们可以按照国家那个标准，去展示它。但是太极拳还有另外一个作用，还有另外一个方面，就是太极运动的基本规律，以及太极运动的基本功能，太极运动的基本养生效果，它是怎么体现的？是。所以从大概念上，我们的出发点可能有所区别了。所以我们修正版首先修正的第一条叫大原则、大概念。大原则。
我们按照太极拳最基本的运行规律，嗯，去看这个拳的动作，嗯，啊，嗯，那么有很多动作的操作呢，它可能跟现在就是我们真正太极拳的规律有所差异，嗯，啊，嗯，那么我们就要把它调到真正太极拳的运行规则上，嗯，啊，嗯，按照太极拳真正的要求，我们去要求这个拳的时候，它就要有所调整，嗯，啊，嗯，那么在这个调整的过程当中。很多动作在转换啊，以及在连接，包括在运行的很多方式方法上啊，跟以前的我们的可能动作要求就有比较大的差异了，嗯，是啊，嗯，那么让大家是在明白太极拳道理的基础上把这些理论用到这个拳里，这是我们修正版的目的，嗯啊，嗯，那个有很多时候可能不是说你动作多漂亮多规范，嗯，是吧，多标准，嗯，可能我们的衡量尺度就不在这儿，不一样啊，而是看什么呀，你在这些大规律上你有没有违反真正的自然规律，嗯，对身体有没有造成它不顺的状态，嗯，如果有我们就要干嘛，调整调整啊，嗯，所以我们很明显的几个动作啊，嗯，你包括杨老师，你可以来比划一下，嗯，是吧，我们调整的是哪儿，大家先看一眼啊，杨老师演示一下，嗯，好，让杨老师先打一个，就以前的叫，露下部，露下部，好吧，露下部，哎，对对，这是比较明显的啊，我们改动的地方，对吧？嗯，好，好，大家看一下啊，好，好的，再看啊，现在它向左转了啊，然后继续，好，停，看啊，现在它被拧住了，拧住身子了，为什么呢？ 对不对？它就很别扭，好，继续往前打，对，啊。在这个块的时候我们很多朋友都非常别扭啊，对，继续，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对吧，好，然后再继续，大家看啊，哎，都是这么打的，看见没有，对，好，你看啊，他就非常别扭，嗯，啊，好，行，其实这一个动作，嗯，从动作角度来看你能过去也可以，嗯，啊，嗯，但他违反了我们什么规律啊，我们老说了，嗯，左急生必生右，右急必生左，嗯，对吧，对，前极必生后，后极必生前，这是一个圆，嗯，圆运动的规律，嗯，啊，但是刚才他是左极生左了，嗯，右极生右了，他就被拧上了，对，啊，所以哎，我们一看哦，这个如果这个动作这样做它是违反太极最基本的运行规律的，嗯，啊，所以我们就要把它在这个大规律上把它调回来，嗯，啊，好，那你调整一下，好，大家看啊，左急了，现在对不对？嗯，腰向左转，左急了，再往后退，大家看啊，他腰向右转，升右，哦，右急再升左，啊，嗯，好，左急，大家看啊，又升右，嗯，右急了，升左，大家看啊，腰往左转，哦，左急了，再升右，嗯，啊，他一松一紧，一松一紧，所以他是很自然的，啊，嗯，这样的话就不会产生我们自己给自己找别扭的状态。不变啊，对，所以太极叫完全顺畅的运动，嗯，啊，那这就可能说我不管你动作做成什么样的标准，嗯，啊，或者这个什么样的状态，但是首先最基本的规律不能违反啊，一旦我们看到违反规律的一些动作我们就要把它调回来，调回来，对啊，好，杨老师再做一个这个叫那个揽切尾，嗯啊，就刚才这一个阶段，嗯，啊，我们看到了什么呀？在很就是向前向后的两个过程当中，嗯，啊，有很长一段时间重心是不动的，嗯，对，停在这儿了，停这儿了啊，嗯，而且左手右手左手到这儿以后，右手继续运行的时候，左手也停在这儿，对，嗯，很多朋友都这么打，对啊，是吧，嗯？但是实际上违反了我们太极拳的一个原则，叫什么？一动无有，不动，是吧？对，哎，这个原则。啊，那也就是我们其实我们在六式当中讲的和谐规律，嗯，啊，这个规律不对了，嗯，啊，所以好，我们就要把它调整了，啊，那么我们调整以后，大家看看，调整以后它一定要符合这个规律，嗯，好，杨老师再看一下调整以后的啊，嗯，好，大家看一下啊，好，重心移动，移，哎，一直在移，看，嗯，
移完了以后，前棘身后，两个手不管怎么样，两个手都在动，重心一直在移。好，停，看见没有？嗯，手正好到最后，重心才正好移到最后。嗯，恰到好。中间过程重心是不许停的。对，如果停了，就叫违反规律。嗯，所以我们又要开始调整。嗯，好，刚才通过这两个例子啊，嗯，实际上我们现在就明白了，我们的修正版，啊，之所以叫修正版，其实修正了两件事，啊，第一是把不符合我们真正太极运动规律的这些动作过程进行了修正，让它符合规律。嗯，啊，嗯，对。第二，我们纠正了什么东西呢？就是把在运动当中造成了我们不自然、不顺畅的这种体态的，啊，这种运动过程，把它调整了。嗯，调顺了。啊，对，调顺了，让它更顺畅、更自然、更放松、嗯、更和谐。嗯，这就是我们太极拳其实在练的东西。嗯，这都是太极拳基本规律啊。对，嗯，其实我们就是按照基本规律把它整个调整。嗯，啊，这样的话呢，我们这个太极拳就会起到真正的太极运动的效果和作用。嗯，啊，是。那么至于在表演的时候啊，我还跟朋友说一句话：如果你参加表演了、参加展示了啊，那么人家国家有统一标准，叫整齐划一啊，美观大方，是不是？哎，然后艺术感强，嗯，啊，观赏性强，那您还按照原来那个去打，嗯，对啊，是原来的风格。对对对，但自己我们在练的时候。那么我们这个修正版实际上是真正太极拳运动规律的体现，嗯，就是这么个区别，嗯，啊，好，那今天我们就把问题呢给大家解答到这儿，好吧？好的，好好，那下一次节目我们再见。